大家好，今天是2020年2月6号，星期四。我们看到最新报道，武汉金银潭医院现在有770多名病人已经开始应用美国吉利德公司所生产的特效药瑞德西韦，这是一个令人振奋的好消息。我们相信，如果这些药能够有效的使用的话，可能会大大的缓解目前蔓延已经非常严重的中国疫情。那么这种药瑞德西韦是由这个美国非常有名的这家公司叫吉利德公司。那么吉利德公司它有一个负责研究新药制造开发的这样一位副总裁，这个副总裁的名字叫杨台银，台湾的台，草字头下面那个就是那个经营的营吧，就是这个杨台银呢，他是台北这个北一中学毕业，然后进了台大化学系，我不知道他在是不是一直在化学系读到博士学位，但是他是有台大化学系的博士学位头衔，然后又到了这个美国南加州大学，又读了一个有机化学博士学位，所以他应该是既有台湾的化学博士学位，又有美国的化学博士学位，这个双博士双料。那么他在1993年加盟这个吉利德公司，然后到了2015年1月份，他是受命领衔开发这个包括我们讲的瑞德西韦这样的一批新药。当时开发这批新药的目的主要是针对埃博拉病毒二期病人，还有一些其他的像萨斯病毒或者其他的一些类似的一些病菌，这些严重的应该说是疫情所携带的这种病毒。所以他现在呢，这个药能够在这个抵抗武汉新型冠状病毒的这样的一个疫情中发挥重要的作用，应该说是这家公司有一个方面有科学研究的这样的一种动力决心，同时也有一定的前瞻性，就是这种病毒呢应该说在世界上还没有灭绝，还是不断的要出现所以这个类似的病毒还是目前医学界医药界应当针对的主要对象。所以在这个时点上能够推出这样的药，而且速度非常快，包括我们看到这个吉利德公司的董事局主席兼CEO 就是也就是平时的这种执行总裁嘛，名字叫 Daniel O'Day 呢，他在最近就是今天的新闻发布会上他还说了，就是说这个疫情当前啊，这么重大的疫情面前，首要考量的并不是专利的问题，而是如何抢救病人，能够让病人得到有效的治疗，这才是最重要的。所以呢，他似乎不太在乎武汉病毒研究所抢先在中国抢注专利这件事情。事实上，恐怕我想这个他即使武汉病毒研究所抢注了中国这个专利，最终在世界上他还是寸步难行，因为人家这个吉利德公司是真正的研发者，他们早就注册了专利，所以你中国如果想用这种海盗行为去窃取人家的这个专利发明，那一定会受到严惩。所以我想呢，首先吉利德公司有这样的自信，这位总裁呢就是奥德先生啊，他就不太在乎，他现在表现出一种大度慷慨宽阔的胸怀，就说现在呢在疫情面前大家不要去讨论这些专利的问题关注的核心是尽快的要采用这种新药，让更多的病人得到治疗。我觉得这就是美国的伟大之处。美国经常被很多国家诟病、污蔑、泼脏水，甚至当作敌人。但是这些国家一旦出现了人道主义危机，出现了重大的灾难的时候，出现了严重侵犯人权事件的时候，美国总是首当其冲的不计前嫌，不去计较你说我什么。总是那么真诚地帮助世界上各个国家那些所有需要帮助的人，不管你的国籍、种族、
宗教信仰、政治理念。所以我觉得美国是世界上最伟大的国家，这个是大家都公认的，对吧？那现在呢，川普总统希望重塑这样一个伟大的国家。那么这次他在国情咨文里边，也就是说伟大的美国返回了，那么就是包括50年来失业率降到最低水平，还有呢，美国经济的增长，就确实令人注目啊。从增长率来讲，并不算很高，但是呢，从结构性的调整来看，美国还是有大量的这种制造业的企业回归美国本土，或者是外国的投资企业来到美国进行投资，所以这个目前来看，川普得到了最广泛的民意支持，在共和党内部他得到的支持率在90%几，这是有史以来比较罕见的。那么在一般的民意调查中，他已经支持率达到了49%，这也是比前一段时间要高不少，那么现在民主党呢，支持率没有哪一个政治家现在能够受到广泛的支持的。所以你看民主党这些所谓的大佬们，主要的竞争对手们，包括拜登是吧，以前还当过副总统，但是现在声名狼藉，还有呢社会主义者一天到晚鼓吹社会主义，虽然有人讲他是鼓吹民主社会主义，但实际上还是社会主义的变种，是吧？就是 Bernie Sanders 这个还有呢伊丽莎白沃伦，那么也是一个社会主义者。所以这些社会主义者听起来好像要为穷人谋福利，但是人家说这个伊丽莎白沃伦呢，出去参加竞选的时候居然要坐私人商务机，他哪来的钱啊？他如果是一个学者，他哪来这么多钱去坐私人飞机从这个地方到那个地方？如果是别人赞助他的那这有没有受贿嫌疑啊？就是说你这个在拉选票的时候，有些比如说企业个人给你一些慷慨的支持，这个支持将来会不会在政治上反映出一些弊端呢？所以为什么美国法律规定你这个支持总统候选人一个人不能捐助的太多，它是有金额限制啊，只能捐这个少数那么一点钱，就是几千美元，你不能过这个界限你再有钱，你就是亿万富翁，你都不能给这个总统候选人给他上亿或者几百万几千万的捐助，那是不行的啊。所以美国的这样的一个政治架构保证了美国的企业始终具有这种创新性、先导性。那么台湾出身的这位化学家、科学家杨台银女士也在吉利德公司研发新药过程中起到了非常关键的主导作用所以我们非常的欣赏、赞赏这位女士杨台银女士，也非常赞赏吉利德公司的这样一个宽松的这个积极向上的科研氛围我们要感谢美国，特别是川普总统最近特批说这种新药的它的配方分子式可以向中国公开，至少在4月17日之前中国可以这个生产和利用这样的一些利用这种新型的特效药吧，能够更快的来治愈中国的这些感染者。现在感染者的这个范围扩大到非常严重的程度了，是吧？这个大半个中国现在基本上都被覆盖，而且现在很多的城市这个确诊人数和死亡人数在不断的增加否则的话不会有那么多，差不多30个城市实施了封城所以我们现在希望这个特效药在武汉能够尽快的显现它的神效作用，如果这700多名患者很快能够被治愈，那大家就会信心倍增，中国的疫情就会受到明显的遏制，然后全球的股市全球的经济状况也会朝这个乐观的方向发展。好的我衷心的希望这一切都能够成为现实，谢谢。